哎，先来吃一下，然后帮婷婷买一杯咖啡。我要先来吃热狗。各位，这个是 Kevin 推荐的司康橘香口味。你不好意思啊，先吃一下，刚落地。哎嘿嘿嘿嘿嘿。哎好，我觉得上面的奶霜太爽了吧，爽对不对？又爽又甜。对啊，其实跟我吃的司康不一样，我印象是司康会比较干。对，它这个还好哎。因为这是完全是美式，跟英国不一样。英国的你一定要涂上去才能吃，美国的是我很懒，我全部都烤在一起。对啊。这吃起来像什么？像那种蛋糕的感觉。你要放蛋糕吗？哦，对，棒蛋糕。天哪，哇！我如果住美国，我绝对会胖死。这个甜真的是好舒服啊！坐那么多飞机都会吃这个。各位，目前看蛋、酪梨跟 cheese， 哇，好爽！每个味道都点到为止，哎，没有很咸，没有很重咸，哎，酪梨怎么那么赞啊？哎，跟搞得刚好，上面还放一个 cheese， 中间一片 cheese cake， 那个蛋很棒，蛋很滑顺，酪梨真的是点缀。不认识婷婷之前，我很少吃酪梨，认识以后吃了以后喜欢，真的爽。耶，这个是香肠口味的，喂。那中间这个是香肠吗？还是肉片？哦，它就是香肠。对，美国的香肠很多都是圆饼。你很懂拍啊！你知道要剥一半，对。哇，好，很棒的香气，我已经闻到了。你看，猜看这什么香气？哇，真的好熟。黑胡椒吗？蜂蜜芥末吗？还是枫糖哦。很多的美国的香肠都是用枫糖酸进去。好好吃哦！哦，我讲真的。好喜欢酪梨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酪梨怎么会这么棒呢？谢谢 Kevin， 第一餐好开心。有吧？欢迎收看铁牛跟婷婷的频道。那今天呢，吃喝喝 Chicago， 所以要先吃汉堡，然后早午餐，还要吃热狗跟披萨。然后他们进去了，我现在也要进去了。来，我们吃的这一家叫 Capitol， 慢慢点。这个 menu 真的是好啊！我等下叫 Kevin 来，蛋培根、鸡肉面汤，就跟牛肉 soup 这样子。蔬菜的话是地瓜浓汤，瓜浓汤也是地瓜白。可以。汤妹饿了，汤妹渴了。小杯的，2个小杯的40块。好，这一碗这个是要地瓜浓汤，他说一个 cup 的，我们以为是小杯的，可是他来一盆，然后旁边又一盆。噔，还可以冒烟呢。但反而它这个没有很热。也真的是副食品的味道。这个我们的感冒汤。感冒汤，我们感冒一定喝的，必的。小朋友生病喝的，他们早上煮好，现在下午。那他们煮大锅。哇，这菜已经炖到软掉了，一含就化掉了，不错。可是我喜欢吃热狗。找到一个吃法，把蛋跟这个肉拼在一起吃，蛋肉一起。这好恶哦，没有啊。这个叫什么？这个真好好吃啊！我觉得台湾应该买得到这个，你只要煎一下就可以了。Costco 分量太多了，我们要不要？我们去全联看就好了，要不然 Costco 有点受不了，吃一次就会怕。到了，就是这个 hot dog。来，对，吃它招牌就好了吗？这里有 combo， 你可以不要 combo 就点哦，我就点一般的。好，我感觉很厉害，它上面加好多料。叫 Chicago hot dog。Chicago hot dog。对。好。OK， 噔噔，好来。上面都是芹菜粉。
芹菜粉，芹菜盐，哦，就直我接咬。对你直接咬，其他的交给我们来就好。咬它撒得很满，好吃对不对？好吃吗？感觉不错。有不一样对不对？哦，很咸。然后重口味。好，来老婆。它是那个 poppy seed， 就是那个树子，对，很肥，番茄，然后酸黄瓜，还有洋葱。绿绿的这是什么？打过色素的那个。打过色素的酸黄瓜。哦，好 ，OK。baby， 它下面有个特绿。经典是有这个绿色的，绿色的酸黄瓜。然后有面包是有撒这个。哦，有撒罂粟子。跟那个它上面的盐巴，还有超巨大酸黄瓜。Kevin 我可以，如果我可以吃，我全吃，不用怕。如何哈这么大碗？恶心。是吧？然后它需要旁边所有的佐料来把它咸度压低。哦，它的特色吧。它所有的东西就热狗特咸，然后还有那个酸黄瓜特酸。它就是一个极致哈 dog。你会先吃到热狗这样咸咸的这样冲出来，然后酸黄瓜再酸你一下，最后结尾是蜂蜜芥末，其他的全部混在里面吃不到，所以我觉得很好吃。喜欢，终于吃到了美国的热狗，心满意足。我们吃一口，然后换啊！哎，这里有小豆豆哎，不错。来，我跟婷婷的照片，啪，看到没有？2016年小豆豆，我们回来了。走，换星巴克，这就是传说中的 Starbucks。哇，好大间呢，这个好大间呢，2、3、4，有4层楼，5层，有5层楼。哎，好舒服，还有烤火。我们以前星巴克就是这样子的一台车，再出去外面卖的。OK，哦，旋转电扶梯。哇，这一根是咖啡命脉。这个中文翻成是星巴克烘焙厂，所以这边整边都特调。他说第4楼是那个特调咖啡，这边是吧台可以再喝。第1楼也有吧台和周边啊，第3楼还是另外体验展览，都是在第3层。真厉害！都是。各位，买咖啡大概前面有30几位，可以的。你可以去逛，就我们买一杯。你要特调吗？Let's go， 3楼。3楼是那个研究吧，他们6个点每个地方都有不同自己的风味，所以芝加哥有他们芝加哥风味是什么，我当然不知道。好，我来试试看芝加哥风味是什么。他们这边特别的焦糖白拿铁，然后这是他们自己特调的黑巧克力。我想试试看看。我跟你讲，因为 Kevin 有讲来美国没有不加糖是邪魔歪道，所以我要他的焦糖白色的那个拿铁。对，它这边有2个是那个加那个橄榄油版本的。橄榄油版本是，蛮屌的。好，我喝喝看，我就喝喝看，反正加橄榄油再加焦糖，哦 ，OK， 试试看。哇，来了！我这杯是橄榄油的香草冷泡咖啡，喝喝看，这是芝加哥口味特调。哎，那我要搅它吗？你可以先喝一口，我先喝层次。哇，超甜，超甜！哎，这糖浆哎，哇，好甜哦！不甜是邪教，是香草糖浆的味道。我插进来搅搅，好喝。这是橄榄油的味道哦，对，很后面才有。哎，我觉得橄榄油味道很特别，因为会先喝到它那个奶味，然后再来你会喝到它那个咖啡的味道，然后最后橄榄油就会滑进来，有点难形容那个橄榄油的味道。它跟咖啡有点合在一起，就是沾着咖啡滑进来，会有点不太习惯，可是蛮好喝的，是顺口的。这边的杯子是他们这边才有的，不是普通星巴克的，它有那个星星在这边。这个杯子是这边的特色。好，那换我们的婷婷酱。是黑巧克力。好喝吗？我觉得就是比较没那么甜的巧克力。没那么甜巧克力，我问你顺不顺？顺。好，顺就可以。那 Kevin 的呢？ Nitro Cold Brew。咖
哦，氮气咖啡，就是有点像生啤酒的口感，就很顺。真的假的？我可以喝看看吗？喝喝看，氮气咖啡。会不会爱上？有没有一点啤酒的口感？哎，好帅哦！对不对？哦，这喝起来好帅哦！对，我觉得我好成熟哦。对回来最后给他一个。啊，我熟悉的橄榄油味。我觉得橄榄油是我喝过最猛的，好像在吃 Subway。它有点像是东南亚的奶油咖啡。你讲奶油对了，因为我不知道怎么形容那个油感。你说我知道那个奶，对，有个味道，又不是那种甜甜的感觉，然后它好像有一个蔬果出来的那个油味。我觉得我的 extra virgin， 所以是那个最初榨的第一层的。我回去如果怀念这个味道，我自己买橄榄油滴几滴，对，好喝。没有，但是来啦，披萨店 Moon Malani。OK， 披萨来啦。Let's go。Yes, baby。对，有一个浓浓的 cheese 味。好，这样就够了。可以提拉米苏、披萨其，实也吃今天吃蛮多的。可以，没问题。这是我们的最后一餐。最后一餐。来了 ，deep 的就是深度的。Thank you， 好厚啊！ 1人份。哇，哎，真的很深呢，这大概半根手指头。这个其实够嘞，哎，真的。哎，他们番茄不用钱的，对啊要不要来看看我们的番茄有几片了？你要开吃了吗？好，来。肉片，对，对。要知道吃到少。哦，好像在吃那种猪排式的那种披萨。哦，对，它的肉好大一块哦。哇，这就是美式的味道，满满的 cheese 味，然后肉好多。然后还有番茄酱味。干什么？我在吃飞雷啊！哇，这个 cheese， 希望你们可以来台湾开店。没有爱。好喜欢哦！哦，又来了！哇，这真的是很不好拿哎。是找 Kevin， 要来美国，要找 Kevin。到你了，这是蔬菜的。对。哎，好小片，很棒哎。是这样切。有。切方块的。来试试看。哇，好菠菜哦，好像在吃派哦。对。但好菠菜味很重，很好吃，满满的 cheese， 在重口味里面加上蔬菜去点缀它，就是有点像罪孽感没那么重。他用蔬菜去洗你的罪孽感，这样子吃起来一点都不 heavy 呢。我也有在吃菜啊，对啊，蛮棒的。蔬菜很好吃，好吃。哇，这提拉米苏想逼死谁啊？就像 Kevin 讲的，我觉得这个一定爆甘甜，在这边不甜不行，不甜是邪教。我来，这种罪孽让我来。哦，它底部的饼干是软的，我们有的底部饼干是硬的。但是对。哎，要有心理准备，那个奶油很浓，然后上面的巧克力非常甜，下面饼干基本上味道快被盖掉，下面饼干应该也是甜的，可很赞。上面就好了，上面的就好了。强烈建议大家一定要来试一次，这个是从来没吃过那么甜的提拉米苏，很厉害。他竟然在上面加巧克力酱，因为通常都是撒巧克力粉，他没有。他做这个的等级跟那个肉给的量是一致。这个酱有点哦，来，好，碎，你可以的。甜的，要漱口了，要漱口了。我想到中的提拉米苏不太一样，不太一样，像蛋糕，对，它底部的那个
硬饼干跟上面的那个巧克力苦苦的粉都没有那个味道，它全部都是上面巧克力酱的味道，被甜到咳嗽，你看。来，直接外带啊！对，好像杜克。太 Come on， 哇，哎，大餐包啊，大餐包啊，哇，甜，很亏。